这只正在吃奶油蛋糕的大熊猫叫高高，他身边的男人就是让他又爱又恨的老杨。也正是因为这一口蛋糕和这个男人支撑着他徒步400公里回来考编的信念，他要回来问一问老杨为何那么狠心把他送走。高高本是一只野生大熊猫，因为在山上和妈妈走散，有人发现它时他的身上有很多伤口。当时负责照顾高高的人就是老杨。那时候的高高性格好爱亲人，和保护区的工作人员都相处得很不错，特别是老杨。在和老杨一起生活的时间里，他非常认可老杨，早就把老杨当家人。高高本以为可以一直在这里生活，不曾想工作人员却在密谋要把他送走。他们打算等高高过完2岁生日后，选一个好日子把高高送回山林里。此刻的高高完全不知情，他完全沉浸在老杨和村民为他过生日的喜悦里，吃着他们为自己准备的玉米面奶油蛋糕，吃着他们为自己准备好的甘蔗。这一刻，高高觉得自己就是世界上最幸福的大熊猫，却不曾想拍的这张照片是最后的留念。虽然老杨也很舍不得，但是一想到高高能回到山林里自由自在的生活，老杨也就释怀了。出发当天，老杨依依不舍地抚摸着高高和他告别。高点，要走了，今天是最后一顿喂你了，明天不要回来了。一切准备就绪后，他们把高高抬上离别的车厢里。这时候高高明显感觉到异样，他紧紧地抓着笼子，眼睛一直看着前方。一路上他的反应很反常，没有烦躁，没有吵闹，反而是异常的安静。很多人说高高此刻是在心里默默地记住路线，记住以后回家的路。工作人员抬着高高攀山越岭，一路颠簸，好不容易到了目的地，结果高高不愿意出来。工作人员想尽办法把高高引出来，结果高高直接躺在地上耍赖不走。不想的走的他，慢慢走下来。哦对，哎呀，你这个跟你说，哎，还有点有味，哎，先走了喂。王本那个，太爷这个是，老太爷。来，走下去，走下去，阿姨来，我问。哦，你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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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眼看快要天黑了，高高还不愿意离开，工作人员给的大苹果他也不要。最后不知道怎么的，高高好像想通了，头也不回地走进山林里。可是后来高高竟徒步400公里找回来了，这件事令人震惊，简直不敢相信。更令人没想到的是，从前他最喜欢的老杨竟变成了不能提人，不知道他是不是以为老杨抛弃了他，所以恨老杨。时光流逝，一眨眼高高就33岁了，相当于人类115岁高龄。很多事情都变了，唯独有一件事没变，那就是他对老杨又爱又恨的感情。现在只要有人在他面前提老杨，他就会大发雷霆，火冒三丈，怒气冲冲，气急败坏，甚至气到跺脚想要打人。高高虽然个子小，但他的脾气可一点都不小。这件事康养区的奶爸奶妈最有发言权。高高现在的性格就像是一个老小孩，他的性子特别急，奶爸给他加餐，叫他先吃竹子，稍后就会有别的食物送过来。高高马上不乐意了，一气之下疯狂踩踏竹子。奶爸过来一看，两眼发黑，这可真是老祖宗啊！所以日常生活里，奶爸奶妈为了不让他生气，跟他交流时都是小心翼翼地哄着他，一切都要顺着他意。给他做日常护理都是2个饲养员一起上去打配合，因为你不知道他会不会一不高兴就不配合。奶爸说他耍赖，高高不高兴地拍了奶爸一下，好像在说不和你玩了，太可爱了。